冬天的白萝卜别总是会煮汤喝了，今天教您做一道健康饮品，降燥润肺好处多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菜味。冬季的天气特别干燥，对我们的呼吸道呢很不友好，经常能听见咳咳咳的声音，听的人难受，咳的人难熬。所以秋冬季的时候呢，大家可以多吃点润燥的食物。今天就用这大白萝卜跟大家分享一道润燥养生的健康饮品，一起看看具体的做法吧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萝卜的头尾呢切掉不要，跟着把萝卜的外皮去掉。如果萝卜不去皮的话，喝起来会有辛辣味。去了皮的萝卜呢，我们将其简单的清洗干净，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来到菜板上，把萝卜切成小段，再切成薄片，跟着切成细丝，最后呢需要将其切成小丁。大家都说在适当的季节吃适当的食物，顺时而食，从而来补充自己在该季节身体内所需的营养元素。那么您知道白萝卜都有些什么营养素吗？白萝卜性凉，味甘辛，归肺胃经，是冬季的时令蔬菜，也是养生的好食材。白萝卜中富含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，有助于增强机体的免疫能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含有的芥子油呢，能够促进肠胃蠕动，增加食欲，帮助消化。含有的淀粉酶能够分解食物中的淀粉、脂肪，之所以得到充分的吸收，还含木质素，对人体好处多多。具体呢，大家可以通过搜索了解。所以在这绝好的季节里，大家可不要错过它啦。切好的萝卜丁呢，我们装入大碗中，跟着我们往里边呢加入1大勺的蜂蜜，然后呢再用筷子将其充分的搅拌均匀。不少人家中都会常备有一罐蜂蜜，它既是一种很好的调味食材，又是天然的滋补良药。容易咳嗽的人吃一点有助于止咳，提升人体免疫力。长期失眠的人喝点它能够安神助眠。倍感疲劳或是处在低血糖时，使用一些呢就可以恢复体力，缓解虚损。但如果您只会用蜂蜜泡水喝，那就太可惜了。当蜂蜜加上白萝卜，身体更受益。好了，接下来呢将其放一边腌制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密封罐，最好是玻璃材质的，尽量不要用塑料材质，金属材质就好。然后锅中加水，大火把水烧开。水开呢，把蒸屉放上来，跟着我们把密封罐倒扣进来，把玻璃罐呢蒸5分钟。这是利用高温呢给玻璃罐消毒杀菌。当然也可以往玻璃罐内倒入高度白酒，然后呢盖紧盖子，前后左右的摇晃瓶子，让白酒给玻璃罐的每个角落消消毒。不管是高温蒸制还是白酒杀菌，消完毒之后呢，放在旁边晾干水分。等到密封罐中的水分彻底晾干以后呢，就可以开始装罐啦。就直接将拌好的萝卜蜂蜜放进来就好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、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最后剩下的这点蜂蜜水呢，也不要浪费，统统放进来，然后稍微整理整理，再盖上盖子。这样一瓶白萝卜蜂蜜酿就制作好啦，放在冰箱冷藏腌制1至2天呢就可以使用啦。方法很简单，将制作好的白萝卜蜂蜜水倒入杯中，加入适量的水搅拌均匀即可。还可以根据个人喜好加入柠檬片或薄荷叶等来增加口感和风味。冬季气候干燥，建议常吃润燥的食物，白萝卜蜂蜜水就甚好。白萝卜蜂蜜水呢是一种简单而健康的饮品，它可以帮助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、美白肌肤等。
喝起来口感甜甜的，非常好喝，挺适合让孩子当成一道饮品的。与其喝饮料奶茶，不如喝着汤水，做法简单，香甜可口，也可以成为孩子的最爱。而且呢，它好处多多。蜂蜜味甘性品，入肺脾大肠经，有滋养补中润燥的功效，可以用在燥热的季节里。蜂蜜和白萝卜合作呢，既可以用白萝卜的辛凉解身体的热，消除积食，又可以利用蜂蜜润燥止咳，完美。记得白萝卜蜂蜜水呢，最好是饭后饮用哦，当做饭后饮品即可。虽然白萝卜蜂蜜水呢有诸多益处，但也要注意适量食用。过量食用白萝卜可能导致消化不良和肠胃不适，而蜂蜜中的糖类含量较高，长期过量摄入呢会导致热量过剩和身体负担加重。因此建议每日适量饮用，不要过量哦，一天1杯就好。学会呢，记得把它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。如果你有更好的建议和方法，欢迎在下方留言哦。您的留言和分享呢，可以帮助到更多有需求的人哦。点击我的视频头像，还可以观看更多的美食和生活技巧。每天呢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哟。感谢你的支持，我是瑶瑶，我们下期再见啦。